属性，这两个属性的话呢，如果你要把刚刚的清单放进来的话，第一个请你找到那个什么呢，叫做这个地方，我用 A 到 Z 好了，第一个呢请你找到那个下拉选单的 内容来源，叫做这个叫什么 Entries、你就直接在这个标签里面呢，把这个清单里面的这旁边有个点下去之后的话呢，那这个时候它会跳出呢让你去选 resource。 那如果说你有存档的话，你可以看到我刚刚有建的一个 food 的一个array 的，不过应该选这个才对，选那个 food array 之后按确定，到时候它启动的时候呢会把这个 array 的字串呢放到里面去。另外上面还有一个，我们刚刚不是有加上一个什么呢，这个 prompt 哈，那这个地方的话呢，请你怎么样呢？选择什么呢？选择一个 string， 因为它是一个负的一个这个 prompt 哈，然后呢选择，另外这个也是一样，想去哪里玩也是一样，再选择，然后另外它的这个 entry 哈，这个也是一样，把它选择去哪里玩的 array， 然后呢把这个 place 选择起来 ，OK 之后的话，请你把它 save。这个 spinner 就做完了。那如果说我现在呢要把它执行起来给各位看一下，刚刚我的选单这个地方呢点下去，这现在刚刚原来是不会有作用嘛，那现在的话呢点下去你会发现呢，这个时候呢就会跳出一个什么一个清单，然后呢上面呢就是我刚刚那一个文字的部分组合起来就是我要秀的东西了 ，OK， 完全不用写程式，它会跳出清单，点下去有没有？爱去哪玩？这边也可以跳出一个清单，但是呢，用这个方式来做有个缺点，就是上面假如说我今天希望这个外面的这个样子长得实在是不好看，我希望改个什么呢？比如说我希望字换颜色，如果你用刚刚的方式，没有办法。第二个字要放大一点，如果用刚刚那个方式也不行，所以呢你必须要换第二种方式。那怎么做我想你们先试着把刚刚的清单建立起来，特别重要这个地方呢请你在 string 里面去加这几个 string array， OK， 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